找到鸟巢可以让观鸟人开心一整天，如果每天都能看到鸟巢，那可以开心一整个繁殖季。上周发现公司窗台上有几根小树枝，然后每天都多几根。今天直接看到了施工现场，好可爱的一对渡鸦正忙着盖今年的新巢。我们办公室在加州的山景城，去年这对渡鸦也在这里繁殖。宝宝离巢之后，整天都在楼下大叫，等着爹妈给它喂饭。之前的窝修在4楼，秋天的时候被大风掀翻了，于是今年挪到了3楼。巢的主要材料是这种树枝，大小粗细还挺均匀的，但是施工质量就一言难尽了，似乎有点不匹配他们的高智商啊。经常有树枝掉到楼下，还得跑一趟再捡回来。他们选的这个巢址也很有意思，本来外墙上装了很多防鸟刺，于是一般的鸟就不来窗台上随地大小便了。但他们还算聪明，选的这些树枝刚好能卡在防鸟刺的空隙里，固定的十分结实，又防止被刺扎到。希望不要被公司的人撵走吧。仔细看这夫妻俩，颜色和大小差异不大，不是很好区分性别，但据说等过几天开始孵蛋的时候，母鸟会一直留在巢里，而公鸟就负责给母鸟喂食。今天就到这吧，下周更新它们下蛋的实况。